太跟了。好不容易跟到了，今天打算要谈聊些什么东西？秘密行程全都露，蔡英文脸上却有一丝笑容。关键的华府行取得突破。顺利吗？在美国国务院门口接受访问，这是经过美方默许的。蔡英文首开先例，以总统参选人身份进入白宫国安会，再到美国国务院会晤主管亚洲事务的副国务卿布林肯，种种被视为高规格的待遇，凸显了美方对台湾可能再度政党轮替做好准备。连马总统都不得其门而入，但蔡英文做到了，更直接一路步行走进国务院大门。蔡英文目前还是平民身份，稀释了政治敏感度，相对让他踏进美国国务院的难度降低。但和布林肯会谈的内容已经触及台美贸易、经济和两岸问题。我们觉得算是顺利啊，那该沟通的事情我们也都沟通了啊，那双方的立场、各自的立场也都有表达，也都有了解了。对小英的礼遇也被解读是美方想借此在南海主权议题上对大陆施压。这趟面试之旅，双方各拨算盘，美国做多当作蔡英文的收获，小英如何落实承诺才是老大哥要检视的结果。这是一个简单的事实，就是我走进去了，就这样子了。记者李世天、蔡清芳在美国华盛顿的随行采访报道。